我有好奇哦，那个瑞哲，你常告诉我说你很这个敬佩这个国父，你也很认同三民主义。那我好奇的是说，你这个对于国父的这种研究或是说对他的认知来说，你最敬佩的国父的做什么事情，或是哪一件事情这样？我认为首先他做一件了不起的事情，在那个时代，不要说是国父啦，包括那时候的过去的先贤先烈们，在那个时代，尤其他是医生，大家都知道，当医生他可以好好安安稳稳过一辈子。是是。可是他为什么要干革命？革命是要抬头哎，很多事情他为什么要做？就为了看到当年的整个国家是面临那种腐败，面临那种不安，甚至不知道中国的未来，甚至有次殖民之地亡国之忧的那种状况下，他愿意出来搞革命，光是这一点你就觉得了不起了。你知道历代的，而且还有一点是历代很多中国历史上很多革命，包括黄巢之乱啊，包括黄巾之乱这些，可是他们出来也是一样，出来就又是当皇帝，又是只是隔一个朝代。可是孙中山的理念是说，让皇帝请你下台，变成民主共和，让40,000,000人都可以做主，就是主权在民这个概念，我是很佩服的。那第二个概念是天下为公的精神，跟博爱的这个精神，是我认为说孙中山了不起的地方。或就像天天在台湾很难嘛，大家都是比较自私一点嘛，比较私心，真的很难做到天下为公这个传统的中国优良的那种中华文化的概念。你看现在台湾就是蓝绿啊，斗来斗去，都不是为了公益，都是为了各自政党利益啊，都是这样子。这个你斗我，我斗你，要看谁被斗输了这样子，对。所以我觉得他的天下为公，还有他愿意革命，愿意冒着生命危险这个概念，我觉得要比。尤其你看他的遗嘱嘛，他讲得很清楚，这也符合他，这确实也是历史事实。联合世界上以平等待我之民主，还有废除不平等条约，共同奋斗，这两点其实是一个很了不起。就对着你刚刚讲到这个东西，我会想到一件事情，就是这个国父早年，对不对？都是比较西化的这种路线嘛，可是他到后年，对不对？他晚年的时候，他也开始跟这个苏联合作，然后开始这个一些新的这个联俄融共的政策。那这些东西，你又怎么把国父的革命跟这个整个这个民族革命啊这些革命的潮流，这个你怎么看待的？因为毕竟我们讲说西方的这种民主，对不对？和这个苏联这种比较强调这种社会主义的东西，它好像有一点落差，瑞哲怎么看？我有一个观点是，我们看待任何的事情要看待那个时代的时空背景。因为孙中山那时候，在那个时候大家都知道嘛，他卸任当总统之后，确实不管是赴法战争、桃园之逆都失败，他在那种情况下，他当然希望有一个外援，那加上那时候世界各国包括美英日等等都不愿意理他，所以他就会觉得说只有苏联对他伸出援手，不管是他有野心或什么，那当然会给孙中山有点说，有外国人愿意来帮助我，愿意来帮我从事，那当然他就会有导致后来的联俄融共的政策。不过我觉得很多人都批评孙中山联俄融共，也不能说完全说对，因为在那个情况下有人愿意资助你，愿意帮你建立所谓的黄埔军校、军事学校来帮你导致革命，那其实这是很了不起的地方，我觉得。那还有一点是，大家都知道国父的主张里面，他是扫除嘛。如果你知道国父军政、训政、宪政，他要扫除一切的革命战，尤其那时候中国是南北分裂的，所以他一直志在北伐统一。这一点的精神，如果你要北伐统一，那请问一下，一定要有军事力量嘛？没有军事，我们常常说枪杆子出政权，枪杆才能完成一切。如果没有这些军事力量的话，那怎么办呢？所以他只有靠苏联的协助，所以这种联俄融共，我认为并没有说很大的转变。而且不要忘了，《孙越宣言》里面，他其实当年国父还是有坚持他的理念哦。虽然是民主，但是他第一条也要他说共产主义，他能体验到共产主义，但他说共产主义不适用于中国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还有一点就是，那时候我觉得国父有一点很重要的是，他受到这种影响，也对后来国民党是有帮助的。举个例子来讲，你看当年的那些组织哦，还有那些党员是不听话的。可是你引用了列宁式政党那种，就是说就中央集权制嘛，一条鞭法这种下来的话，其实导致党员就比较会服从党中央的领导，就问题就没有那么大。所以我觉得你站在那个情况下看，尤其孙中山自己，他引用了这个列宁式政党的机制，我想把党的力量激发出来，这样你读过，确实是。那我们这样看哦，因为我们谈到国父，对不对？还有所谓的这个革命，另外一件事情是值得我们去思考的，就是这个基督宗教与这个中国革命的关系。我们发现其实很多的这个参加革命的人，他都跟基督教有关，像孙中山早期也是信奉基督教的。那瑞哲您怎么看这个事情？
我想立奇兄你也知道，上个礼拜我们去参与去国父纪念馆参观了武汉池烈士，第一个为共和牺牲的议员，对对对，烈士，他也是个基督徒。其实早年的孙中山的革命事业里面，很多的革命党人都是基督徒。那包括国父，他当年小的时候曾经到夏威夷去念书嘛，他那时候他也曾经接触基督教，但是他的哥哥孙德章为了怕他信不基督，就把他送回国家去。但是国父其实对。基督教他是有兴趣的，他其实是有一些理念，他是有概念的。但是我觉得孙中山的宗教信仰里面有一点很重要，是说我认为很重要，就是他比较东西化、东西方不同的地方，他反对所谓的政教合一，他认为政教应该要分离的概念，因为他认为说宗教应该把它当成是推广道德的最高面。所以他也讲过，像佛教的东西也有，道教的东西也有，只要是能够让人向好的地方走，他就觉得这可以用这样。您讲的对，例如说孙中山曾经讲过，他说佛教为救世之人，对，救世之人，仁义的人，仁义的人。所以当年南京我忘了是叫什么，哪一个寺庙在成立，他国父就有捐款来帮助。但是你说他的基督教信仰里面是有的，还是有他认为里面有他好的地方，但是就是没有到迷信的地步，没有到迷信的地步，这一点。我们再看哦，就是。现在谈到这个国际关系或是谈到两岸关系，我们常看到有一些比较这个前卫的学者，我们觉得现在是前卫啊，他认为说这个大陆走这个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道路，对不对？这个东西都会慢慢的就变成说，很多人会觉得他越来越像是过去国父所提的三民主义的这个路线，就是民族啦、民生啦、民权啦，这方面的作为是大陆现在中共在落实的。那相对的说，也有些学者在批判台湾，说台湾越来越偏离了国父的路线了。那我不知道瑞哲，你对这一点你有没有什么看法，或者是说你有听过哪些学者讲过什么话来可以跟大家分享的呢？立奇，你讲这个让我想到几年前，好像是2006-07年的时候，天下文化杂志曾经出过一本杂志，他的杂志是写孙中山思想、共产党实践，他里面就特别提到了说，大陆的很重要的几个发展，像东进西出啊、洋山港啊，包括青藏铁路，这些都是当年都是孙中山所谓的建国方院里面的思想，对，结果后面全部都如今100年后都是由共产党来那边实践的，所以。我不否认，就是说，包括这几年也有机会去大陆，看到大陆的很多建设，其实很多都是当年孙文的思想。那刚好共产党都照做，就刚好我们常常讲嘛，我们就有时候就是说，共产党在孙中山思想、三民主义思想里面所谓的民生的部分或民主的部分，他们很重视，例如说强调中华民族的和平崛起啊，中华民族不称霸、永不称霸这些概念。那在民生的部分，就是。当年建国方面很多的思想，其实现在都实现了。像我今年暑假有机会刚好到上海去看了洋山港，哇，那个吞吐量还有它那种浩瀚，真的是很大。你心里想说，哇，当年是那，但是以后你会觉得更了不起，就是说这个100年前对他的实业计划，100年前他所提纲的洋山港的计划，今天已经实现了，而且他确实是对现在中国大陆带来很大的进步。不过大陆在这个民权上面，其实是。有待加强，对对 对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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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所以就我的看法来说，我觉得说，其实你像民族主义来说，哎，大陆会比台湾来的怎样，更彻底，更有那种感觉。那民生的话，两岸其实越来越接近了。你看大陆现在经济每年在成长，那台湾的经济可能是因为有点下降的关系，今年甚至连保一都有一点问题了。所以我觉得在经济上面倒是扯平了啦啊、哦，那。民权的话真的就是台湾现在的法治还是比大陆好一些的，那我是觉得说两岸之间，对不对，是很大的努力空间，例如交流啊，例如这个更紧密的结合，有没有，它可以让这个东西怎么样，这种各自有缺少的能够互相补足。像我们现在的年轻人看大陆年轻人，觉得他们很有活力，他们那种心态就是我们可以学习的。那他们的年轻人看到我们这边的法治很完善，甚至我觉得有些陆生来台湾就特别喜欢台湾这种法治社会，他也许回去的时候也会怎样，一直在那边呼吁啊，就是说让他们也把这个法治程度提高。所以我觉得两岸的良性交流是好的，是有助于这个就像讲三民主义的这个理想能够传达在两岸之间。那这样瑞哲，我们用一个简单的方式来做个结尾好了。像我说，我认为孙中山，对不对，他的核心价值就是什么，就是他不断在追求的是国家统一还有这个人民生活的幸福。那瑞哲，你觉得要用怎么样来结尾
总结这个中山的这个思想？民有、民治、民享，我认为是这一点。这个国父他的这个思想啊，就是所谓现在两岸的共同价值。您觉得这样说对吗？没有错。OK， 今天的清晰二人转告此为止，谢谢大家收看，谢谢，拜拜，谢谢。为什么现在年轻的孩子甚至会认为说啊，孙中山怎么革命？他都会认为说，他的所有的革命事业，就是在大陆啊，还有很多的台籍人士都曾经参与这个革命。对对，说中国的革命跟台湾也是脱离不了关系。